调的淡一些，把笔锋呢搞成扁锋，在这个纸上呢吸附一下。好，吸附完之后呢，我就要开始，首先呢，从它的耳朵开始画起。耳朵呢，顺着这个边缘扁锋啊，也就是散锋。现在这个纸呢是80%湿了，而大家画的时候尽量是70%湿再画，因为我能控制得住，我怕大家控制不住，必定是你以前没有画过这种技法。好，2个小耳朵，然后呢就开始画这个它鼻梁的中心，位置。一般小博美就是赭红色的这个小博美，它都是鼻梁这个位置颜色是最深的。这样放着光芒，毛向两边展开，看着我的笔触走的方向，像太阳放着光芒一样向两边展开。行笔速度还是我讲的那个轻落快抬，轻落快抬，轻轻的落，轻轻的落笔，快速的抬起。画着画着颜色不够了，就再调一些。在纸上吸附一下，再开始画，再开始撕。注意这个毛尽量让它柔软起来啊，让它有变化，让它有弧度有弯度，这样会显得柔软蓬松逼真。轻落快抬，也就是速落速抬。到了这个眼睛最外边的时候，因为小博美的这个毛非常的长，是炸起来的，毛是炸起来的。眼睛下边的毛呢，它更是往上。到这儿再弯下来，嘴边这些地方就是小短毛了，就要用小笔触、短笔触来撕，还是这样扁锋。
这腮边上呢都是向上的。注意我画的这个毛的走势，它的方向。到这个位置呢，它就要往下了。笔干了，再加色。现在这个色就是纯赭石啊，后面咱还需要用这个珠标来调，珠标来加一下，让色彩更丰富一些。小嘴巴下面也是短毛，嘴巴的下面就是长毛了，也就是它胸前的毛。注意这个毛的走向，越丰富越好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第一遍丝毛就画完了，然后第二遍呢就要加重了。加重是什么呢？就要加墨色，还是赭石调墨色，赭石调墨。好，再吸附一下，开始画它的最重的地方。你比如说眉心，眼角，眼角后边这个位置呢，它是从上边下来的毛和下边上去的毛汇合的地方，把它加重一些，然后嘴巴旁边上面加重一些，眼睛周围也加重一些，眉毛这些地方也都加重一些。耳朵这些地方都找一找，加重一些。是跳跃着加重啊！瞧，这些地方都是留白了啊！这些地方所谓留白，就是
前面的长毛挡住了耳朵，而这些长毛就都是流出来的。这些地方都加重一些，嘴巴的下边，这都是短锋丝毛哈。然后腮把它要鼓起来，也加重一些。这些地方也都是局部的加重一些。这个有什么规律吗？就是你看的这个模特哪个地方毛哪个地方深一些，你就加重一些，是为了增加它的立体感和这个毛的厚重。好，现在需要再加重一些墨色，再调折时，然后加一点朱标色，加朱标是为了增加它的红度。色彩也更丰富一些。继续加重它的眉心，以及它的眉毛这些地方。短锋的丝毛，现在纸是70%湿了啊！千万记住，轻落快抬，轻落快抬就是速落速抬。然后这个地方再把耳朵这个地方加重一些，个别的加重一些地方，显得毛的厚度更加的厚重。
然后腮边也是，眼睛下面，小狗的腮边，越撕这个毛越有厚度，越丰富。一定要保持手腕的灵活啊，不要僵硬。嘴这个地方继续加重，要把上嘴唇和鼻子吐出来，就凸出来，就是加重这些地方。